上，各位观众朋友，的确从昨天到今天啊，在沙德尔对台湾的影响部分，其实有出现了一个比较重大的一个变化，那就是呢，它的路线不断的往北在调整。另外就是呢，其实它的强度从昨天到今天也有逐渐在减弱。那我们先从卫星云图当中啊来看一下沙德尔台风，沙德尔走到哪里了？现在它其实就在琉球群岛，那距离台湾台北啊东北东方差不多是在720公里的海面上。那因为现在呢，它从昨天晚上到今天早上这段时间就侵袭了琉球群岛，那造成多大的阵风呢？目前观测上来看的话，德之岛啊，因为是比较靠近它中心的，因此呢出现的最大阵风达到了16级的强阵风。那那霸这个地方，因为刚好是在它暴风圈的边缘，所以测到最大阵风是10级的强阵风。今天呢过了这个琉球群岛之后，接下来它就要逐渐来靠近台湾这边了。好，那我们可以看到一个现象，那就是呢北边的高压，北边太平洋高压呢其实啊有在逐渐减弱，因此今天来说的话，导引沙德尔的气流就比较偏弱，因此今天到明天这段时间，沙德尔它的速度会比较放慢，明天它才会加速的往台湾的北部海面靠近。那我们这条路线是中央气象署的路线。事实上呢，昨天啊发现啊，世界各国的模式，还有世界各国的路径，都逐渐的往北，也就是呢比较偏西的方向来前进。那么因此呢，现在我们从 NCDR， 也就是国家灾防中心的这一张世界各国的路径预测，那您就可以发现了，现在大家呢趋势上一样，都逐渐的在往北调整。那只不过呢，到底呢谁比较北，谁比较南而已。那以中央气象署的路径是蓝色这一条。好了，我们可以看到，以沙德尔台风目前的暴风半径7级风暴风半径，目前来到了200公里。那当它呢逐渐的越靠近台湾的时候，事实上呢它的强度还会再减弱。那也因为它速度放慢了，那么因此呢，整个影响的时间现在比较集中的会是在礼拜五这一整天，甚至礼拜五的下午。事实上，沙德尔台风它其实就准备登陆到大陆这边了。所以呢，我们首先来看，以现在呢世界各国的路径啊趋势来说，已经开始收敛了，也就是逐渐的往北。当它最靠近台湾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在暴风半径上，目前中央气象署还是维持7级风的暴风半径是150公里，明显的缩小。所以呢，现在来看的话，发布到陆上台风警报几率已经很降低了。那海上台风警报还是会有，那到时候路线上还会不会有一些变数？坦白讲，还是不排除，因此我们要持续观察下去。那所以呢，接下来什么时候要发布海上台风警报呢？因为它的时间呢是 delay 了，所以现在看起来，今天要发布海上台风警报的时间也再度的往后延，预估呢是在今天晚上，尤其比较偏深夜，或者是明天清晨的这一段时间。那现在看起来啊，礼拜五的清晨，这个沙德尔台风啊，它的暴风圈会碰触到台湾的海警线，然后预计中午的时候，它其实中心就准备登陆到大陆，时间点差不多就在10点到12点哦。到了下午傍晚这段时间，它整个暴风圈其实完全就进到大陆去了。所以沙德尔对台湾风跟雨的影响又是如何？我们从未来这几天的天气趋势当中来告诉大家，今天跟明天相较之下，都会是天气比较缓和的，因此南台湾的豪大雨也告一段落了。那今天来说的话呢，主要的降雨都是以午后雷阵雨为主。明天呢要注意，明天礼拜4受到沙德尔台风外围沉降的影响，所以桃园以北到东北部，甚至金门跟马祖要注意，会有沉降性的高温，天气会变得非常热。那中南部来说的话呢，主要是午后雷阵雨为主的天气形态了。好，主要呢，它沙德尔台风它的影响会从礼拜4，尤其晚上开始到礼拜5。那最主要一开始是外围环流，在风跟雨的部分来说的话呢，其
其实北部这一次看起来就是间歇性的风雨了。然后影响比较明显的是哪里？是在马祖。马祖因为最靠近暴风圈，所以会有强风跟大雨。那这一次来说，因为当沙德尔台风到了台湾的北部海面的时候，其实风场吹的反而呢是西南风，所以要注意，反而在南部还有中部的山区，这降雨的情况反而会比北部来的明显。我指的是降雨的部分，但目前报也是呢这种大雨的一个程度。那风的部分来看的话，也是以呢北部的海面、东半部海面跟恒春半岛会比较大一些。礼拜六、礼拜天台风远离了之后，整个降雨会更为缓和。但是因为环境场吹的是偏西南风，所以中南部地区持续还是会有一些短暂雨或是短暂阵雨的现象。因此接下来几天也麻烦大家持续锁定我们的气象时间，也做好防台准备。从雷达回波图来看现在虽然南部地区还是有一些降雨，西南风还是带来了一些水汽，但是真的明显小很多了。以现在呢时雨量来看的话，高雄目前呢这个小时主要都是在高雄为主像是高雄的鼓山呢有4毫米，那另外台南这边也有影响到。台南的归仁2毫米，那屏东这边呢，一早其实呢，半夜的时候就下了一阵比较大的雨，那目前呢雨也小下来了，现在呢是屏东车城这边也是2毫米这样的一个时雨量那气象署呢持续发布了这个大雨特报，最主要针对的就是一个是台南，因为台南的半夜也是呢下了一阵大雨那现在呢六甲这边呢累积雨量34毫米，那另外一个就是恒春半岛，恒春半岛呢累积雨量有38毫米，目前的时雨量呢是针对这2个地方。那整体的天气变化呢，我们从卫星云图就要来告诉大家了。事实上呢，天气上今天主要呢还是比较偏西南风跟南风的，水汽虽然还是有，但是呢南部地区今天的降雨已经是大为趋缓了，甚至天气上可以说有时候会时晴时雨这样的一个天气。那至于中部以北到东半部来说的话，其实都雨过天晴了。今天呢就是一个多云到晴，但是午后会有雷阵雨的天气形态。好了，接下来我们要非常关注的，那就是呢沙德尔台风了。沙德尔台风现在距离台湾越来越近距离是在台北的东北东方720公里的海面上。从昨天晚上到现在这个时间，这个沙德尔这个台风侵袭琉球群岛，那造成呢最大的阵风在德之岛这一边呢，我们可以看到德之岛因为最接近中心，因此出现了16级的强阵风。另外呢，那霸这边刚好是在暴风圈的边缘，因此测到了最大阵风是10级的强阵风。那目前呢，整个沙德尔台风它的强度维持在中度台风，速度接下来会比较放慢，最主要是北边的高压现在呢有比预期的减弱。导引的气流没有那么明显，因此接下来它从呢琉球群岛离开之后，到台湾这一段时间，以今天来讲，速度会比较慢，明天速度呢会稍微加快。那我们可以看到呢，整个路径从昨天一直到今天，不断的在往北修，现在呢修到就是目前看起来，其实要发布陆上台风警报的几率已经是大为降低了。那接下来海警什么时候发布？告诉大家时间也往后延了。我们从这个影响时序当中可以看到，现在呢其实沙德尔台风主要影响台湾的时间会比较集中的，就是礼拜4的晚上深夜，一直到礼拜5的整天，甚至呢礼拜5的下午，沙德尔台风它就开始呢准备要登陆大陆这边了，而且呢在整个傍晚，整个暴风圈就全部进到大陆了，所以其实影响台湾的时间也大为缩短。目前看起来碰触海警线的一个时间点会落在呢礼拜5的清晨3点钟，然后台风最接近差不多也还是在这个礼拜5的早上，但
但是礼拜五的下半天，事实上呢，整个台风暴风圈进到大陆之后，预期它的强度还会再减弱，所以很有可能现在看起来解除海上台风警报的时间，有可能就会落到礼拜五的下半天，下午到下半天这个时候，所以对台湾的影响又是如何呢？来，我们从未来一周啊天气变化当中提醒大家，今天到明天是大家可以喘口气的时间，天气上都还算是稳定。南台湾的观众朋友们也赶紧善后家园，这2天主要都是午后雷阵雨。那呢，台风的外围环流云系差不多从礼拜4晚上开始，那因为路线不断的在往北修，所以现在北部地区啊就是一个间歇性的风雨，看起来风跟雨的影响最明显的地方，那就是马祖。马祖看起来会有强风，会有大雨，然后要注意了，礼拜5的时候啊，整个台风啊在台湾的北部海面，其实呢吹的反而都是西南风，现在看起来吹北风的几率也比较偏低一点。然后如果吹西南风，中南部降雨的部分反而说不定还会比北部还来得明显，尤其在南部地区。不过目前报起来都是大雨等级，还没有到豪雨等级。倒是呢，沿海的风浪从今天开始长浪就会有，而且会随着台风的靠近逐渐的增强。这一次影响最小就是整个东半部地区，反而会有沉降性的高温或是焚风出现。然后礼拜6、礼拜天整个台风都走了，接下来吹西南风的环境，其实啊在中南部地区还是会有一些降雨，那北部东半部就是以午后降雨为主了。因此最后淑丽再次提醒大家了，要善后，要洗衣晒被，可以把握今天到明天的时间，但是这一段时间也还是希望大家做好防台准备。这一次呢，这个0822的整个豪雨事件来说的话呢，气象署发布了大规模剧烈降雨作业，礼拜1晚上呢，告一段落了。可是你知道吗？昨天最猛烈的，这一次最猛烈的降雨出现在昨天昨天还下这么大你知道昨天屏东啊、枋山跟这个狮子乡啊，最大时雨量破百，就破百，118毫米时雨量1个小时。然后呢，这个狮子乡这边呢是111毫米，对，太猛烈了。那昨天整个降雨啊，虽然啊这个雨量来说没有到大豪雨，大概下了这个280几毫米，但是呢，你知道吗？对南台湾的这个乡亲们情何以堪？本来想说不是说要趋缓了吗？对，怎么还下这么多？我跟你讲，今天真的可以说，今天真的要有趋缓，有趋缓，终于。所以我们特地要让全国的观众朋友知道啊，这4天啊，到底南台湾还有花东地区的民众们到底是如何的水深火热啊？对呀。好，来，我们来看看4天的雨量排行。这4天的雨量排行呢，就是从礼拜6到礼拜2，4天的时间到昨天这一张图，你可以看到紫到发白啊，紫到发白，这个区域有多大？从整个云嘉以南到花东地区啊，这完全是泡在水里了。而且4天的这个大雨剧烈降雨是没有停的。那累积雨量多可观，4天几乎把1年的雨都下完了。你看屏东马家下了1216毫米啊，然后呢左营我出生的地方左营1194毫米啊，然后台南仁德1038毫米啊。你看整个前3名啊，这个南高屏全破1000。然后第4名、第5名，我们选在这个花莲跟台东，主要是因为后面花莲、台东雨也超猛烈的，也下了。你看达人还有秀林下了600、700多毫米啊，嘉如就可想而知，4天对啊，人家下了就真的是把1整年的雨都下完了。有，我有高雄的朋友说，他们车都不敢停地下室，都是往高的地方来找位置停，太可怕了。对，那今天来说的话，就是终于雨过天晴啊。对，当然不是说完全没下半夜还是有一阵比较大的，但是现在雨小下来了，现在的时雨量都是个位数了。那今天也有机会出太阳了，所以今天南部大概就是一个时晴时雨了。那其他地方都是呢雨过天晴今天都一直阳光露脸。
点，就是比较是一个典型的夏季天气形态。所以这个礼拜我们就讲了，礼拜3的天气是最好的。那现在看起来可以多一天哦，又多一天，因为那个台风的剧本又大翻转了哦，大翻转了，沙德尔台风，昨天让我们整个气象团队是哇。惊呆，震惊。其实我们震惊的不是说放不到台风假。其实昨天署理有一则贴文，我觉得可能有一些朋友们大概误会了。事实上，对我们来讲，震惊的是怎么大翻转？对。第一个路线整个大北偏，对。第二个，在台湾暴风圈明显缩水那这件事情呢，我们也在讨论，因为一般中央气象署，我们也知道嘛，对，这10几20年来，我们在播气象，气象署呢，事实上呢，它在调路线。还有缩暴风圈都是慢慢来的，对，很谨慎的那种。这一次太明显，让我们觉得很震惊。对，但是我必须要讲，真的天佑台湾，不要再下了。对，放不放台风假，这根本不是啥事儿，大家都是其次的。我署理根本放不到台风假。我也知道有人期待台风假，但是呢，我发现昨天那一篇贴文的效果，大家一直叫好没放台风假啊。因为他觉得天佑台湾，天佑台湾，对，因为南台湾的朋友们没有台风都已经下成这样了，这台风不要再来闹了好吗？没错。好，那我们现在就来看昨天到今天又有变化。这变化是什么呢？这变化就是呢，你可以看到沙德尔台风从世界各国的模式预测来说，其实你看，这个西南的角度有点已经快要不见了。变成呢是比较怎么样？比较偏西的哦。现在各国的模式都调出来了。那我们必须说了，这次非常难得的是呢，美国的传统跟美国的 AI 表现最好。他们始终如一的就是呢，觉得是比较偏西的。这西南的角度，下坠球的角度不是明显的，但是其他包括欧洲传统、欧洲 AI 跟 Google AI， 一开始其实都是下坠球嘛，相信大家都知道。你看现在这个时候明显是比较偏西喽，那这样影响到世界各国的路径，当然也都调整了。来，我们来看看世界各国的路径。这世界各国的路径预测，这个是呢 NCDR 国家灾防中心这张图，最主要就是因为呢，主要有世界各国的路径，中央气象署的路径，包括沙德尔台风的暴风圈，包括还有台湾海警的警戒线。好了，那我们可以看到，昨天到今天，昨天其实就是一个很大的改变了。那今天的改变又是什么呢？来告诉大家，今天的改变是路线又在更北偏了。那如果你可以看到，现在各国呢，其实路径的部分也有一些趋向一致了，其实都差不多。但是呢，你看到在台湾北部的时候北部海面的时候，你可以看到还是有一点分歧。那这分歧点就是到底呢是比较偏北还是比较偏南？这后续就表示什么？这路径还是有些变数，我们还是要持续做观察。但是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你可以看到就是呢，在这个礼拜5。早上8点钟最靠近台湾的时候，你可以看到第一个暴风圈现在已经其实现在沙德尔台风的暴风圈已经呢比昨天看起来又更小了，7级风的暴风半径从昨天的220公里缩到200公里了。然后呢这一路走来，你可以看到在这最接近台湾的时候它的7级风暴风半径会缩到150公里所以你看现在呢更偏北的情况之下，其实要发陆上台风警报的几率是大幅降低了现在就是海上台风警报，而且发海上台风警报的时间也都在往后延了。现在看起来本来是今天晚上要发，现在看起来可能会落到今天的深夜，甚至不排除明天清晨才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那再一点，我再告诉大家好吗？那就是呢，我告诉你，整个沙德尔台风的影响差不多就集中在礼拜5这一天。所以假如
你说是不是天佑台湾？而且礼拜五下午，其实呢，它的暴风圈就已经脱离了我们的海景线了，好快哦！因为晚上它整个就进到大陆去了。所以像礼拜五我们天气还是会有变化，对吗？还是有，还是有哦。所以呢，来接下来我们就要告诉大家，那这样子风雨的情况又是如何？礼拜3跟礼拜4这2天，大家可以喘口气，因为最主要比较回归了，就是典型的夏季天气形态，以午后降雨为主了。那礼拜4晚上呢，到礼拜5，其实礼拜4的晚上啊，要影响也是到深夜了。那现在到礼拜4的深夜，影响的是什么呢？来，沿海会有长浪，毕竟沙德尔台风它还是一个台风，好吗？那所以沿海的长浪会开始有了。礼拜5深夜开始受到外围环流的影响，所以包括了北部、中部跟南部要注意，要防大雨。那这一次看起来连豪雨的等级可能都不见得有。那呢，北部你可以看到，本来在这个雪山山脉的迎风面都是红到发紫，现在也不见了啊。所以现在主要集中的就是呢，在基隆北海岸北部这一边，有没有沿海这一边，就是北部地区还是有一些间歇性的大雨哦。然后要注意，就是礼拜5的时候，当风场变成西南风，来这个中南部地区还有山区的部分还是会有大雨。所以其实这一次来看的话，本来以为焦点主要偏重是中部以北，那这一次来看的话，就是中部北部、中部还有南部还是要注意，但是起码这个雨量是大为哦，就变成是呢局部性的大雨，在山区会比较明显，就要多注意。礼拜6、礼拜天其实台风远离了，但是呢是因为吹西南风，所以呢还是会下雨。那主要呢也是以午后降雨为主的天气形态来加入。今天气象资讯真的很多也很重要，所以赶快把时间交给淑丽喽。那我们就赶紧来看看喽。现在啊，这石门水库天气还算不错吧？那听到这边大家有松一口气了吗？但是我说实在的，我们还是呢要小心谨慎哦。我淑丽现在都觉得很多事情不要讲太早，或者很多事情不要讲太满哦。老天爷告诉我们的是如此。来展开今天的开始了，8月26号礼拜3，一开始呢我们要告诉大家还是有大雨特报哦，因为呢现在西南风在半夜的时候，清晨这一段时间啊，南部地区还是局部有比较大的雨哦。那现在呢大雨特报的范围是台南还有恒春半岛，主要呢是恒春半岛这边啊，恒春累积了38毫米，台南呢在半夜清晨的时候也有一阵比较大的雨，那累积到呢台南的六甲34毫米。再从雷达回波图当中呢，我们可以发现，其实呢目前呢整个这个西南风带上来的水汽虽然还是有，但明显趋缓了。那现在的时雨量，金门9毫米，高雄的燕巢5毫米，台南的七股4毫米。所以呢，还是提醒无带冷回收仔还是要多注意。当然喽，大部分地区现在的天气是稳定的，我们就从目前温度来看看喽。现在来说，包括了台北、台中还有花莲，目前呢天气都是稳定。那温度上，台北26度，高雄现在是有在下雨的。温度上，台中、高雄跟花莲都在24到25度。离岛地区来说的话，金门、马祖有雨，金门、澎湖有雨，马祖云比较多。在离岛现在的温度都是26度。那大环境的变化，我们也从卫星云图要来告诉大家了。天气上来说，沙德尔台风现在还是一个中度台风。那昨天晚上到今天呢，其实呢它袭击了这个琉球群岛啊。那德之岛这一边它是最接近中心的，德之岛这边测到最大阵风16级，冲绳这边测到，那霸这边测到是10级的强阵风。所以呢，基本上我们还是要特别小心。虽然现在整个路径大幅的北台，但是毕竟还是会带来风跟雨的。那今天的天气上算是比较缓和的。我们从雨区预报当中呢来告诉大家，今天呢降雨，南部地区时晴时雨，剩下的地方都是午后的一阵雨，尤其在山区还是要注意，不排除会有较大的雨势或大雷雨，所以呢还是要特别小心跟警戒哦。因为呢现在啊整个南部地区，尤其山区的部分，中南部各地的山区其实都是很脆弱的。好，地面天气图我们开始要
告诉大家，随着台风逐渐的接近，沿海已经有长浪，所以呢，这一点我们也要提醒沿海的海上海边活动都要特别注意。赶快来看看今天各地更详细的温度预测喽。好，首先呢，北部地区今天的高温是在32到33度左右。那中部地区的话呢，今天也是午后雷阵雨为主了。今天的高温是在32度上下。再往南走，南部地区现在虽然还是有雨，但是明显缓和了。今天的高温是在30到33度。至于东半部地区今天的高温是在31到32度之间。至于雷岛地区今天来说的话呢，高温是在31度左右。最后，叔弟还是提醒大家注意了，连续下了这么多的雨，虽然现在降雨缓和了，但是只要还有午后雷阵雨较大一点的雨势，还是有风险，还是有危险的。所以呢，大家还是要多小心留意。那另外就是呢，洗衣晒被这2天善后家园可以赶快进行。